哟你好你好，你个小耳朵喂，趴在那个顶上，还有跳呀跳呀跳喂。哎，我家秋水这鞋子断了，你说我修怎么？这段时间一直走师傅没得空，一会儿我喊人来帮你修。快来修姐，我修得咋贴喽？我给老师看一下嘛，看我整得起不？你都整得起，还要那修机器的来干啥子啊？我想看一下，整不起再喊人噻。还是找个懂的人来看，一会儿没烂都找你来修烂喽。这个我整不来，还是喊人来整。喂，这几天忙不？我找你帮个忙。今天不忙，上次忙，我一会儿过来。要得，那我煮起饭等你哦。要得，我一会儿就弄了。嗯。你又找人帮忙啊？那你整点啥子东西来吃啊？那天我在大白儿给你买的牛排还没吃的嘛，拿出来炖去噻。要得，就一个牛排不够，我再煮点香肠行吗？要得，那我先去把牛排拿出来洗洗。当着该弄饭了，不要整多了。那个喝了不吃饭哦，随便吃嘛就是了嘛，谁不是外人，快上来进去坐。哟，你们买那么多东西哦，还要整牛排吃啊？你这也太客气了噻。喝了要干嘛，饭要吃噻，每回都找你帮忙我都不好意思的。说这些我跟你关系不错。好了，要得，你不要的我晓得就行了噻。